第15题，呈上题。演奏时，听众可以分辨乐曲中的各种不同琴声，主要是乐曲中何种声音要素的呈现。我们晓得可以闻声辨人，听到声音就可以辨别发声体，是因为发声体的音频不同、音色不同的关系。所以第15题问我们说，主要是乐曲中何种声音要素的呈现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C，音色。